大家好，欢迎收听掌灯静读。和顾慎结婚后不久，他出轨了。出轨的对象和从前的我有7分像。他们一起逛街，顾慎会给他拍下昂贵的珠宝，在宴会上，他是他唯一的舞伴。好巧，我也出轨了。小男友会黏糊糊喊我姐姐，生得唇红齿白。我和他一起去看海，一起耳鬓厮磨到天亮。顾慎则带着他的金丝雀招摇过市，祝他成为影后，一时风光无两。直到一个下雨天，我带着小男友回到别墅里面，恰巧撞见了顾慎。顾慎手中还举着生日蛋糕，原本脸上淡淡的笑意，在看见我和沈谭的那一刻消失殆尽。他紧盯着我，好半天才涩然出声：“他是谁？”我没想到会在家里面看到许久不曾回来的顾慎。身旁，沈谭搂着我的腰，手指还缠在我的裙子后面的拉链上，黏糊糊喊：“姐姐，今天是你生日，我给你准备了生日礼物，把我自己给你，好吗？”我笑着点头，刚要打开房间的灯，突然发现不对劲。沙发那边好像有人，桌子上面有亮光，似乎是蜡烛，还在摇摇欲坠。我倒吸一口气，一个不可思议的想法在脑海中浮现：不会是顾慎吧？下一秒，灯光亮起的那一刻，印证了我的猜想，还真是顾慎。他脸上还挂着淡淡的笑意，在看见我和沈谭的那一刻消失殆尽。沈谭的手还缠在我的腰间，这幅场面几乎有些可笑。我舌尖有些发颤：“你不是说你今天不回来吗？”灯光下，顾慎的脸色阴沉，他没有回答我的问题，而是直接开口：“陈渊，他是谁？”这些年，顾慎带着他的金丝雀招摇过市，但是我不一样，我偷腥了1年，愣是没让顾慎知道。沈谭慢吞吞直起身，拉好我腰后的拉链，转过身，然后看向顾慎。刚开口就是气死人的话：“顾总年老色衰，难怪姐姐不肯要你了。”我垂下眼，想了想，琢磨出措辞。我想，顾慎，现在的情况已经很明显了，这是我的男友。我不肯说沈谭是我的情人。我鼓起勇气，继续开口：“我们离婚吧。”结婚3年，我和顾慎更是校园恋人，一起走过漫长岁月，算来也有7年了。顾慎是在我们结婚后没多久就出轨的，他带着王倩出现在圈内所有人的面前，给足了这只金丝雀脸面。这3年来，他给足我羞辱，让我一次次绝望。最难过的一次是我生日的时候，他在我的生日宴会上带来了王倩。那时王倩穿着和我一样的礼服，一双漂亮的眸子里面带着笑意。那件黄色的礼服，她穿起来更像只黄色的小鸟。整场宴会下来，都是活泼的神色。场上所有人的眼光都聚集在我和王倩的身上。很快就有人看出来，然后在人群中开口：“陈太太这穿的好像是 A 货吧？”我扯起嘴角，指甲嵌进肉里，深吸一口气：“顾慎，你带着王小姐先去一旁坐吧。”那场生日会，几乎所有人都在讨论。我记得陈渊不是和顾慎是校园恋人吗？2人走到现在，想不到现在是这样的下场。话说，王倩好像和陈渊长得很像啊，该不会王倩是替身吧？到底谁是谁的替身啊？和正主结婚了，还需要替身吗？整场生日宴会下来，顾慎始终没有看我一眼，他只是宠溺地和王倩聊天。王倩笑着说：“我和她谁更漂亮一点？”顾慎毫不犹豫：“当然是你。”
场上还有我以前的同学，那些人都是看着我和顾慎走过来的，一直在尴尬的笑。陈渊，可能顾慎只是有点腻了，男人嘛。不过没想到你和他还会有这一天。我和顾慎一样，都是校园里的风云人物。顾慎要面子，我也有自尊。但是在那天，顾慎亲手将我的自尊打碎一地。我扯笑扯得脸皮发疼，是吗？等宴会结束后，我找到顾慎，还没开口就被顾慎掐住下巴。这是你欠我的。他冷笑一声。陈渊，这场婚姻里面，我要让你痛不欲生。我曾经想过我说离婚时的感受，但是没想到我会这么平静地说出这句话。这些年我们彼此之间蹉跎，早就磨光了以前所有的爱意。我累了。正如顾慎曾经说过的，他爱王倩，我也爱上了沈谭。3年了，顾慎，3年还不够吗？况且王小姐也需要一个名分，你总不能一直拖着她。我试图让顾慎为王倩考虑，出乎意料的，顾慎没有同意。他的眼神里面带着恨意。陈渊，我不同意。今天我就当没看见，你和他的关系断掉。我愣了愣，没想到顾慎会这么说。他紧盯着我，声音冷淡。陈渊，你凭什么认为你欠我的用3年的时间就能还？要是时间回到3年前，顾慎一定不会这么说我。顾慎现在是这样恨我，似乎和当初那个捧着小雏菊将那捧花送到我面前的少年完全不是同一个人。那时他红着脸，在起哄声中将小雏菊送到我的面前。陈渊，我喜欢你好久了。这幅画面曾无数次出现在我的梦里面。所有人都以为我和顾慎是天作之合，虽然我的家庭地位不如顾慎，但是顾慎从来不在乎这些。他说，阿渊，等毕业了之后我们就结婚。他搂着我，和我一起充满憧憬地勾画未来。只是顾慎的妈妈听说了我的存在，在电话里面拒绝接受我。你想娶一个没有身份地位的女孩？顾慎，你疯了吗？那时顾慎毫不畏惧。妈，我这辈子只娶她，只要她。少年的声音里面带着坚定。我那时想要和顾慎分手的，毕竟他太完美，和我的家庭地位悬殊太大。可是顾慎却搂着我。阿渊，你知道吗？其实我也没有你想的那么完美。我的生父在很久以前破产了，那个时候我们一家只能住在胡同里面，我妈受不了。那个时候我们连马桶都是和别的住户一起上的，最后她带着我找了一个有钱人嫁了。说这些话的时候，顾慎的眼神里面带着淡淡的忧郁。她不是正经的嫁过去的。话只说一部分，但是后面的话已经很明显了。顾慎主动撕下他狼狈不堪的过往给我看。所以，阿渊，我并不比你高贵。在我的眼里，你才是最好的，我会想办法配得上你。为了能够和我在一起，顾慎拒绝了他家人的财产，和我一起创业。顾慎到底还是应了他当初的想法，毕业之后他就带着我见了他的家长。我没想到顾慎的妈妈会在刚开始见我的时候就笑着说，顾慎，你还不知道吧？你带回来的这个女孩是当初让你爸破产的人的孩子。她上下打量着我，笑声刺耳。所以你为了你仇人的孩子，推掉了原本我给你和宋家千金的订婚。那个时候顾慎的脸色很白，很难看。那天顾慎没有放开我的手，他只是垂着眼，嘴唇惨白。妈，我要娶她。顾慎妈妈嗤笑道，娶她？你要是敢娶的话，也别怪我是个恶婆婆了。
顾慎，你知道的吧？你爸当初有多惨，他把自己身上所有的钱都用来填补那个建筑项目的空缺，让那些工人能够回去，家里面穷得掀不开锅，我才不得已。但是顾慎还是娶我了。他娶我的那天，我对他说，顾慎，你相信我，我爸从来没有在你爸工作的那个地方工作过，我到时一定会调查清楚的。他那时抚摸着我的头发，同往常一样亲昵。他说，我信你。我原本以为他相信我，但是没想到结婚后没多久，顾慎就出轨了。漆灯光还在亮着，我的指甲刺进肉里面也不觉得疼。好半天我才转过身，沈谭，你先回去吧。今天是沈谭求了好几天才求来的。沈谭站在原地开口，姐姐，你和我走吧，和他离婚好不好？我摇头，脸色苍白。沈谭，你走吧。沈谭看了几眼我，才终于走出房间。孤单落寞的身影像是只被抛弃的小狗。等沈谭走后，我才抬眼看向顾慎。他嘲笑出声，盯着他看了那么久，很舍不得他。我没有出声。空气静默了几秒，我才终于缓过神来。原来我和顾慎早就到了无话可说的地步了。这3年来，顾慎从不带我去他的圈子，我们没有共同的话题，没有共同的工作，甚至连从前的事情，因为仇恨，也早就变得不可诉说。顾慎上前一步，掐住我的下巴。不知道是不是错觉，我看见他的眼眶红了。他轻声说：“恶心。”这2个字让我浑身一僵。我的下巴被他掐得生疼，想要逃脱，顾慎却直接俯下身，吻住了我的唇瓣。说是吻，其实更像是咬，带着极重的惩罚意味。我吃痛皱眉，却被他按住，不能离开。当天晚上，顾慎一遍一遍地折磨我，直到天亮，他擦掉我脸上的眼泪。陈渊，你听好了，离婚是不可能的，你要一辈子在我的身边。他的语调残忍，带着冷漠，然后赎罪。我像是掉入无限深渊，因为这句话感到浑身发冷。连续几天，顾慎都没有去工作，他只是留在家里面，一遍遍折磨着我。好疼，疼得我一直在哭。顾慎握着我的手腕，陈渊，你欠我的，别想离开我。我开口，声音苦涩。顾慎，你信我一次，我爸当初真的没有去过你爸工作的那个地方，也从来没有负责过那个项目。当初在结婚之后，我特地去了老家，翻遍了我爸的工作日记，还问了我妈。得到的结果是我爸从来都没有负责过顾慎父亲的那个项目。顾慎没有说话，最后是一通电话让顾慎离开的。电话那头的女声甜美：“阿慎，来看看我吧，我今天买了新的裙子，你来看看好不好看呀？”顾慎的声音是结婚以来我从未听到的温柔。好。久等电话挂断之后，顾慎从床上起来。这几天你和沈谭的关系断掉，不然我让你妈也不好过。我原本还浑浑噩噩的，听到这句话，直接瞪大了眼。我妈从来没做过对不起沈谭的事情。她抬起我的下巴，我几天前看到你妈了，她在菜市场卖菜，很悠闲。她没花你给她的钱，说是要等几年，她想和你一起去旅游，现在很享受在菜市场的生活。你说，要是我找几个人踹掉她的菜市场，然后让人说她的丈夫其实是一个害人破产的凶手，她会不会还能这么悠闲呢？我忍住手腕的颤抖，不要动我妈，求你。顾慎面无表情，那你就乖乖听话。他甩开我的手，然后朝外走去。
时病犯了的感觉好难受。我能感觉到肚子里面肠胃的翻腾，每一个细胞都在叫嚣着想死。手腕在不断颤抖，我找到藏了许久的刀，然后划向手臂，随着鲜血的不断涌出，我好像终于能呼吸了。这柄刀是在沈谭出现之后就再也没有被拿出来的，现在想不到还有再次被拿出来的那天。我打通沈谭的电话，说出每一个字都很费劲。沈谭，我们分手吧。我还想要说话，却发现喉头发酸，什么话也说不出来。电话那头好久都没有声音，等有声音的时候，是沈谭不稳的呼吸声。姐姐，你是不是又发作了？我在门外，你给我开门。我舌头打结，双手发麻。不开，你走。好累啊。所以，沈谭，你就不要妄图拯救这么累的我了吧。昏迷之前，我能听见门被踹开的声音。沈谭抱着我，呜咽道：姐姐，你别睡，我们去医院，你看看我。再次睁开眼的时候，入目的是大片的白，眼泪划过我的脸庞，然后没入枕头。我没死。一旁是沈谭的脸，他睡得并不安稳，所以在我醒来的一瞬间，他也就睁开了眼。姐姐，你醒了？我点点头。沈谭起身给我倒水，恰巧手机弹出一则娱乐新闻，我点开，就是顾慎的那张脸，他搂着他的王倩的腰，出现在媒体面前。王倩胆子大，想着要一个名分。在视频里面，媒体问顾先生，请问你会娶王倩小姐吗？这个问题明眼人都知道是王倩安排人问的。王倩笑脸盈盈，希望大家不要再过问我和阿慎的事情了，这是我们之间的事，等到时候我们要结婚事话，会通知大家的。视频里面还没等王倩说完，顾慎就垂着眼打断她说的话：不会。众人哗然。王倩听完这句话之后，眼泪就掉下来了。视频很短，新闻内容也无非是关于宋黎想要嫁入豪门的一些揣测。几分钟后，这则新闻就被压下去了。我倒是很想王倩嫁给顾慎，这样顾慎就不会折磨我了。胡思乱想着，沈谭恰巧过来为我喝完了水，然后轻声说：姐姐，我会守护你的，所以别怕。他说得虔诚，我也忍不住心情好了点。这几天在医院里面，我还是忍不住做梦，梦里面大部分都是顾慎。顾慎和我当初在大学里面的样子，他笑着吻我的眉间，穿着白色的衬衫，看别人的时候总是神色淡淡，但是看我的时候又满心满眼都是欢喜。但是没持续多久，梦里面的顾慎就会又变成现在的顾慎。他看我的时候，眼神里面是恨意。他掐着我的下巴，问：所以你为什么不去死呢？顾慎知道的，我在嫁给他的第2年就患上了严重的抑郁症，但是他只是一遍遍对我说：那你去死好了。后来梦里面的内容不断变换，最终变成了沈谭陪在我身边的画面。沈谭牵着我的手，黏糊糊地喊：姐姐，我守护你。姐姐，天天开心。我总是睡着的时间多，醒来的时间少。在医院里面1个星期之后，顾慎找上来了。他紧盯着我，开口的第一句话却是：你还和沈谭在一起。巨大的恐惧淹没了我，像是一盆冷水直接泼在了我的头上。不是的，我求你了，顾慎，放过我吧。我妈她没有做过对不起你的事啊，她把你当她亲儿子的，她只会卖菜。
什么都没做过，甚至看到有人在街上乞讨，即使身上没钱，都会把自己筐里面的菜给那个人。你别动他，我求你了。我好像只会说这几个字一般，到最后连喘气都费劲。顾慎走到我的面前，皱着眉，像是有些慌。陈渊，我还没做什么，你怎么了？顾慎质问陈渊的时候，没有想到陈渊的反应会那么大。陈渊在医院里面待着的这几天瘦了很多，他看到的时候有些心堵。陈渊的肤色很白，是那种脆弱的白，上面还有着红痕，一看就是那个男人留下来的。他极度的发狂，一想到他和沈谭还在一起，他就牙齿发酸，心口发疼。但他偏偏不能说什么，不能将自己的嫉妒表达出来。他想让他知道自己的身份的，至于威胁他妈的话，当初他也只是用来吓唬吓他。他怎么敢出轨？可是陈渊现在的反应不是他想要的。他猛然想起来，这3年里面，陈渊得了抑郁症的事情。他是想要去抱住陈渊的，但是一道身影比他还要先快一步。滚！沈谭搂着陈渊，声音里面带着烦躁。他下意识往后退了一步，可是很快他又反应过来，陈渊是他的妻子，他凭什么要后退一步？况且他们2个搂抱在一起的样子，实在碍眼。他想也不想，直接出手。我浑身发着抖，直到被沈谭抱着的时候，我才感到周围有了丝温度。沈谭是怎么和顾慎打起来的，我不知道，只能看见他们纠缠打在一起的声音，拳拳到肉，2个人彼此带着恨意，都是把对方往死里面打的。顾慎最后站起身都费劲，沈谭也没好到哪去。顾慎，沈谭喘着粗气开口，你哪怕去调查几年前你爸破产的真相呢？顾慎僵硬在原地。沈谭把文件扔在顾慎面前，你不去调查，我替你调查过来了，你现在看看吧。顾慎只是看了文件几眼，突然吼出声，这些文件都是假的，我妈不可能骗我。顾慎是踉跄着跑出去的。沈谭搂着我，安抚着我，姐姐别怕，有我在你的身边，谁都不能欺负你。我只是发着抖，没有说话。顾慎回到家里面之后，第一时间就是调查当年他爸出事的真相。得到的事实是，陈渊的爸爸真的不是当年让他爸破产的凶手。可是他妈当年不是说陈渊的爸爸就是让他爸破产的凶手吗？顾慎连夜回到了老宅，他要一个真相。要是假的，这些年他本可以和陈渊幸福，他又该怎样去对待陈渊？他是那样喜欢陈渊。要是真的，顾慎混沌地想，他希望是假的，但是又不希望是假的。回到老宅的时候，他妈正躺在贵妇椅上，有人正在给她保养。这些年，他妈用了手段在这个家里面稳固下来。他妈手段雷霆，圈子里面即使很多人都知道他妈上位的手段不那么光明，但是也没有人敢说出来。看见他妈笑了笑，回来了。顾慎看着他妈，要说的话在原地滚了一圈。这是他妈，当初他妈背着他走出胡同巷。阿慎，妈妈会给你一个好的未来。听别人说，他妈和他爸当初也是人人眼中艳羡的一对。顾慎手中的文件已经被他揉得皱巴巴的。妈，当初你说陈渊的爸爸是让我爸破产的凶手，可是我调查了。顾慎说话的声音都有些抖。他这些年在商场上要风的风，要雨得雨，从来没有这么一个时刻，内心矛盾着，走一步都艰难。他妈笑了笑，阿慎，违背妈妈的话是要付出一定代价的。
妈妈这也是为了你好。王倩小姐也很不错，不是吗？顾慎这一刻突然觉得从前的一切都是笑话，他声音有些哽咽。妈，你知道的，我有多爱陈渊，可是你却用了这样的手段。他妈掀起眼皮，我早就说过的，倘若你要把她接进门，就不要怪我是个恶婆婆。顾慎脑海里面只有一个念头，他要找陈渊。他现在想陈渊想得发疯。沈檀一遍边哄着我，连续哄了好几天，我的状态才好了点，可以出院了。放心吧，姐姐，阿姨不会有事的。我点头，无比信任沈檀。出院的那天，天色晴朗，我手里面抱着沈檀给我买点鲜花，沈檀心疼地捏我脸，瘦了点，到时候又要养回来了。只是在医院门口，我看到了顾慎，他明显是赶过来的，看上去有些狼狈。顾慎在看到顾慎的那一刻，脸色阴沉了一瞬，但很快就恢复了原样。他看我的时候是小心和卑微的。圆圆，这是我的小名，他上次这样亲昵地叫我，还是我们没有结婚之前。只是这一刻，我就知道了。顾慎知道真相了。我不止一次幻想过顾慎知道真相的样子。前2年，我想他要是找我求和，我还会选择原谅他，但是我不会轻易的原谅他。我知道他的恨，他的矛盾，可是现在我不会再原谅顾慎了。我想要笑，但是我发现我笑不出来。尽量维持着声音的平稳，我开口：顾慎，既然你知道真相了的话，那你就放过我吧，我们离婚。话音刚落，顾慎的脸色就变了。我不离，圆圆，我们在一起，你当初不是也说过的吗？说要和我在一起的。我抬起眼看向顾慎，比起3年前，顾慎似乎变了很多，但又似乎没有变化。曾经我也曾满眼期待地看着他，但是现在我的心里面已经再也掀不起波澜。我叹了口气，顾慎，我们之间到头了。医院门口，我不想闹得太难看，所以我长话短说，这3年来，你不信我，处处折磨我，我们之间早就没有感情了。顾慎眼眶发红，什么没有感情？我看你就是为了你的出轨对象才向我提出离婚的吧？说这句话的时候，顾慎舌尖发颤。陈渊，我不离婚，所有种种，我可以当没发生。圆圆，你要理解我，我们还能回到当初的。现在的顾慎似乎和当初一样深情。我还没开口，沈檀先说话了，他气压很低。顾慎，你再说这种话试试呢？顾慎冷冷开口，我和我妻子的事情，轮不到你这个小白脸插嘴。沈檀垂下眸，好半天，磨磨蹭蹭到我的面前。怎么办？他说我没资格插嘴你和他的事情。姐姐，你该给我个名分了。顾慎脸都绿了。我抬眼看向顾慎，我们彼此冷静一段时间吧。我搬离了原本我和顾慎一起住着的房子，虽然说那是我和他一起住的房子，但其实3年来，顾慎在这个房子里面住着的时间少之又少。他说看见我就犯恶心。我的东西其实很少，没一会儿就搬完了。沈檀翘起嘴唇，眼神发亮，将东西搬上车。姐姐，到时候和我一起住。自始至终，顾慎都用着一种复杂的眼神看着我。他的嘴唇很白，整个人都好像要碎掉。当天晚上，我和沈檀正在看电视的时候，手机铃声响起。电话那头，顾慎声音沙哑：你在他的房子里面？我垂下眼。我们可以准备去拿离婚证。
站起身，拉开窗帘，我看见楼下停着一辆车。顾慎只穿着一件风衣，看上去很单薄。他也看见我了，路灯下，我们的视线碰撞。偏偏身后沈檀搂住了我的腰，声音暗哑：“姐姐，别看了，今天夜还很长，不要浪费时间在别人身上。”窗帘被拉上，电话里面是顾慎的声音：“沈檀，别碰他，别碰他，求你了。”沈檀撇了撇嘴，反手将电话挂断。连续好几天，顾慎都在想办法让我见他。他去了我妈卖菜的菜市场，但是老太太已经被我安排去了国外了。我让他先去泰国看看，顺便安排了他的几个一起卖菜的好姐妹一起去，让他们一起去国外看看。我妈打视频电话的时候，满脸笑容：“这里的水果可便宜了，你王妈这几天把水果当饭吃的嘞。对了，阿渊，到时候你还有小申一起去国外来看看呢。”从前我都会和我妈说顾慎对我的好，这些年我和顾慎发生的事情，她完全不知道。我顿了顿：“妈，我和顾慎准备离婚了。”电话那头，我妈只是愣了愣，然后就很快接受：“我知道了。”我以为我妈会很吃惊的，但是她只是笑了笑：“阿渊，母亲和孩子之间是有联系的。这些年，妈妈知道你过得其实没这么幸福，和结婚以前你们在一起的样子不一样。我不知道顾慎和你之间发生了什么，但是我知道你呀，舍不得放下。现在放下了，妈妈也为你感到高兴。未来没有人和你一起也没关系，咱们娘俩一起过，一起去旅游。”我鼻头发酸。这个时候，沈檀突然闯入镜头。他刚从外面回来，身上穿着一身休闲服，刚进门就把头埋入我的脖子里面。充电。镜头那边，我妈长大了嘴。我推开沈檀，就看到我妈意味深长的表情。沈檀喊：“妈。”她倒是自来熟。我妈咳了下：“好。哪天把小伙子带回家看看。”说着，电话挂断。沈檀表情无辜：“姐姐，我可不是故意的。”她唇红齿白，带着外面的阳光气息。我刚想要说话，她就像小狗般蹭了蹭我：“快领离婚证吧，想娶姐姐了。”只听说顾慎连续好几天都泡在酒吧里面。他喝醉了就会抱着别人痛哭。我媳妇跟别人跑了。阿渊，我好想你。顾慎最后是被他妈拖走的。他妈去酒吧里面看他的时候，毫不犹豫地给了他一巴掌。你看看你现在的样子。顾慎，你疯了吗？你知道你现在是什么样子吗？顾慎被打得发懵，他在原地愣了会儿，忽然满脸是泪。妈，我不想离婚。这几天，我每次打电话过去，都是他让我离婚。你当初为什么要骗我呀？我要找阿渊，但是他不愿意见我。顾慎被拖走后，在家里面反省了几天，但是后面他又亲自逃走去找我。他去找我的时候，正是夜晚，是沈檀开的门。顾慎脸色阴沉，看着沈檀赤裸的上身。他在哪？沈檀笑了笑，漫不经心喊：“阿渊，你前夫哥来了。”语气挑衅。他要是来同意拿离婚证的话，我见见他没问题。沈檀将门摔上。不好意思，我老婆不愿意见你。顾慎却伸出了手，被门夹上的那一刻，一股钻心的疼涌上。他忍着疼，开口：“我同意离婚，让我见他。”离婚的手续办理得很快。走出民政局的时候，顾慎的脸色是惨白的。好了，阿渊，你可以追求你自己的幸福了。
我迟疑地看向顾慎，阳光下，顾慎的脸是那样的没有血色。恍惚间，与记忆里面的那个少年身形重合。顾慎曾经笑着对我说：“阿渊，你知道的吧？我会爱你一辈子。”当初我们结婚的时候，婚礼也是华丽盛大的。顾慎买了数十万的玫瑰，连给我买的婚纱都是价值连城的。无人不羡慕那场豪华的婚礼。那时他恨我，但是偏偏又给我最华丽的婚礼。身后是沈檀喊我的声音：“姐姐，回家吧。”我从回忆里面抽出身，然后毫不犹豫转身。好。半个月后，我得到的是顾慎的死讯，他自杀了。彼时沈檀和我正在准备一场旅行，我们打算带着我妈一起去洛杉矶。顾慎死的是那么突然到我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以为是一个玩笑。周围的人对顾慎的死讯表示疑惑。天哪，他那么多钱，是活得不耐烦了吗？沈慎划破了自己的手腕，鲜血流满了整张床，将一切染红。我眼皮一颤，好像有什么从我的身体里面抽离，消失。我终于感到一阵钻心的疼。阿渊，我喜欢你。阿渊，你喜欢玫瑰，那我们婚礼上就摆满玫瑰，好吗？那个时候，我有些不好意思地问：“你不会觉得我俗气吗？连一件婚纱都想要那么贵的？”他笑着掀起眼皮：“没觉得，但是还好我能给你买。”我没有去看顾慎的葬礼。再后来，几乎所有的关于顾慎的事情都是在别人口中听说的。不知道过了多久，顾慎的妈妈把一个日记本给了我，封面是我很熟悉的款式。我接过，听见她压低的一声“对不起”。这个贵妇在顾慎死去之后，几乎是快速地衰老下去。我垂下眼，打开日记本，然后在扉页停下。日记本的扉页写着一句话：“因为是心甘情愿的沉溺，所以死亡也无需被拯救。”我的手指一颤，已经不敢再翻下去。这是顾慎的字迹。我到底还是没有继续看那个日记本，被我放在角落里面，直到我和沈檀结婚1年，我才在一次整理中再次看见这个日记本。我打开日记本，里面全部都是我和顾慎在一起的一些小事。顾慎的字迹其实很好看，刚劲有力，写下这些的时候带着缠绵的柔意。我喜欢上了一个女孩，大一人文科学系法学院的陈渊。我居然到这个时候才开始喜欢别人，她是我的初恋。日记一页页翻过，就好像以前的时光重新再上演了一遍。最后一面是顾慎死去之前不久的日记。我看见他的时间越来越多了，明明他已经不在我的身边。我重新和阿渊在一起了，他的身影越来越淡了，我看见他的时间变少了。我不能没有他。日记本的最后一句话就是这句。我抬起眼的时候，发现自己满脸是泪。顾慎，慎是慎重，是谨慎，是黎平对儿子的期待。每走一步，他都期望他的儿子是在经过思考之后走下的。黎平年轻时喜欢下棋，而且是下棋的高手。他下棋时总是会观望全局，每走一步小心翼翼。下棋每走一步都要经过考虑，一步错，步步错，满盘皆输。在生顾慎的时候，他做梦，梦见了一枚棋子。他希望他是成功的，顾慎也如他所愿，从小到大都是闪亮的、耀眼的。他对待任何事情都是理智的，偏偏在遇见陈渊之后，变得不理智起来。顾慎为了让他接受陈渊，拒绝了家里面的钱财，而是选择自己去创业。这是顾慎最不理智的一次。
他气得发疯。那天他问了顾慎身边的人，最后打听到了顾慎创立的那个小公司。只是一眼他就想笑，这算什么公司啊？小孩玩得过家家吧。在那个破旧的地方，他看见了他引以为傲的儿子。顾慎穿着一件白色的衬衫，那个地方里面没有空调，只有一个破旧的风扇，汗水打湿了他的衬衫。他神态认真，正在看一个合同。旁边那个姑娘应该就是他在电话里面反复提起的陈渊了。他拿着一碗便当，站在顾慎身边，像是怕打扰顾慎。这个让他的儿子如此不理智的人啊，错一步满盘皆输。那天他让人去调查了陈渊的身世，好巧，他家曾经辉煌过。他的爸爸曾经当过一个建筑项目的负责人，这太巧了，不是吗？他不到半分钟就编好了一个故事，总不能让一个意外毁了顾慎吧？一个人要想成功，就不能有不理智的存在。顾慎还会坚持娶陈渊，是他没想到的。但是在婚后，顾慎的表现让他很满意。他看着顾慎出轨，看着那个长得很像陈渊的小明星插入顾慎的生活里面，无所谓，他想，顾慎以后再也不会有不理智的因素存在，只要这个谎言不会被戳破。去酒吧里面看到顾慎堕落的样子的时候，黎平心里面是痛的。他第一次扇了自己的儿子，想让他清醒。他将顾慎关在家里面几天之后，顾慎好像终于想明白了。他和陈渊拿了离婚证。他和那些阔太太聊天的时候，有意无意地提起顾慎离婚的事情。毕竟他这个圈子里面的人都看不上娱乐圈里面的人。王倩还是不太适合我家顾慎。他笑着开口，你们觉得呢？可是他怎么也没有想到，仅仅是半个月，顾慎就自杀了。他哭得狼狈。你怎么对得住妈妈呀？顾慎，你醒醒。他何其聪明，知道顾慎的死肯定和陈渊有关系，但是造成他们现在结局的人是他。他去调查，问到顾慎的心理医生的时候，心理医生才说，顾慎出现幻觉了，他看到了陈渊，所以死亡也不过是他不愿失去眼前的幻象。一步错，步步错，但是错的人好像他自己。晚安。